爆炸以后的尸体里一些脚杆啊、一些肉啊、碎肉些挺多的，有树枝上挂的，现场到处都散烂的，没有一具比较成型的尸体，都是四分五裂了。2000年6月26日凌晨，四川凉山州宁南县发生了特大爆炸案，造成6死7伤，惊动省厅和国家公安部。那么爆炸案是怎么发生的呢？6月26日凌晨3点多，一声巨响将宁南县齐罗沟村民全都叫醒了。最初人们还以为是地震了，但是看到外面火光冲天，大家才意识到有可能是爆炸。因为位置偏远，1个小时后，公安局和医护人员才来到爆炸地点宁南县罗沟乡的政府大楼，很多村民已经自发组织了救援。而这场救援也成为了很多人毕生的噩梦。3层政府大楼被炸碎了一半，原本气派庄严的大楼灰秃秃的，地上到处都是残肢和碎石，连树杈上都挂着尸块。爆炸造成的冲击波将50米开外的房屋玻璃都震碎了。因为是在深夜，而且位置偏远，救援非常艰难，村民只能拿着手电筒，举着小铲子一点点挖。第一个被发现的死者就是乡长刘德华，被找到时只有上半身，虽然还有一口气，经过半个小时抢救还是亡故了。随后会计张某也被挖了出来，2人的居住位置离火药比较近，因此死状最惨。当时警方尚不确定是意外还是人为，唯一能确定的是政府大楼1楼的库房子存放着3公斤炸药，当时乡里修路申请了炸药，路修好了之后还剩下3公斤等待处理。宁南县公安局立刻上报，国家公安部非常重视，派四川省公安厅副厅长吴健来现场督办案件。村民和警方的不断努力，又找到了4名死者和7名伤者。其中伤者朱才谦说自己住在2楼，醒来后发现躺在30米开外的院子里，因为电路被炸毁，什么都看不见。朱才谦借着月色看到了断壁残垣，还以为是地震了。6月26日白天，挖掘机进入，增加了救援的速度。6月28日，在痕迹专家和爆破专家的帮助下，警方找到了爆破点。爆炸中心已经形成了一个直径1米的大坑，可见炸药的威力。痕迹专家认为这次爆炸不是意外，而是人为导致的，因为现场遗留了残余的雷管和导火索。此外，事发时温度很低，并且乡政府已经按照规定妥善保管了炸药，炸药不可能自己爆炸。当地警方立刻组成了专案组，召开了案情分析大会。警方认为，犯罪嫌疑人应该很了解政府大楼的内部情况，包括13人和炸药所处的位置，并且能够随意出入政府大楼。此外，犯罪嫌疑人具有爆破知识，对政府人员不满，有作案时间。经过排查，警方锁定了殷开华。殷开华现年50岁，宁南县齐罗沟乡正坝村人，曾经当过7年工程兵，有丰富的爆破经验。还有一点就是，殷开华是蚕桑管理员，附近好几个乡都种植蚕桑，全都挣了钱，只有罗沟乡是亏钱的。很多村民也要求过查账，殷开华总是遮遮掩掩。奇怪的是，上一届乡政府从来没有查过账。截止到案发，罗沟乡倒欠桑蚕公司8万元钱。看来殷开华有作案动机和作案条件，于是警方立刻对殷开华进行审讯。但是殷开华坚持说，事发时正在睡觉，什么都不知道。他也承认账目有问题，但这也不足以让他去杀人。警方认为殷开华心里很清楚，爆炸已经摧毁了所有的证据，警方没有证据，自然不能给殷开华定罪。只要他咬死不说，最终还会被释放。而账本自爆炸中被毁，他的问题也无从查证。眼下专案组需要尽快找到证据，于是专案组抽调了更多人力物力，还真找到一条重要线索。2000年6月26日凌晨3点，宁南县罗沟乡发生了特大爆炸案件，造成6死7伤。警方锁定了殷开华，而对方坚称自己无罪。那么事实真的如此吗？爆炸以后的尸体里一些脚杆啊、一些肉啊、碎肉些挺多的，有树枝上挂的，现场到处都散烂的，没有一具比较成型的尸体，都是4分5裂了。有村民反映，5月25日晚上看到一辆尾号是0的摩托车停在了乡政府大楼附近，专案组立刻对全乡进行排查，发现只有2辆尾号为0的摩托车，一辆被证实没有作案时间，另一辆就是殷开华。殷开华表示，晚上11点半他就骑着摩托车回家了，
妻子李学美也证实了这一点。村民看后确定出现在乡政府大楼的摩托车就是殷开华的，而李学美在回答问题时眼神躲闪，吞吞吐吐。专案组认为李学美很有可能说了假话，警方对殷开华和李学美轮番审讯，发现二人在很多细节上都对不上，于是警方使用了多个适当的审讯手段，晓之以情，动之以理，李学美才说了真话。殷开华确实是在爆炸之后回到的家，他还说自己放了一炮。最初李学美并不相信，她没想到丈夫有这个胆量。直到警方开始调查，李学美才知道这是真的。警方立刻提审殷开华，他表示自己愿意承认罪行，但是担心家人会被愤怒的死者家属报复，他希望警方能够保证妻儿的安全。在警方的帮助下，殷开华的儿子卖掉了猪，去了外地，而殷开华和妻子被带到了几十公里之外的公安局。殷开华这才说明了作案过程。从1994年开始，殷开华负责全乡的残丧管理，一直到1999年底，殷开华已经贪污了16万元。2000年初，乡政府领导换届，刘德华、乡党委副书记邓瑞昌上任之后，了解到其他乡的残丧产业发展势头很好，已经成为了村民的重要经济来源，只有罗沟乡每年都亏损，还倒欠丧残公司8万元钱。于是他们多次在会上批评殷开华，怀疑账目有问题，要求殷开华交出账本。殷开华每次都找理由拖延。6月25日找到殷开华，让他在2日后，也就是6月27日交上所有账本。见到乡领导们非常坚定，殷开华清楚这一次是拖延不过去了。16万元在当时可不是小数目，而这些钱早就被殷开华挥霍一空，因此他也没有钱堵窟窿，而他该行为属于渎职、贪污，要是乡政府较真起来，自己是要坐牢的。因此殷开华便想着制造一起爆炸，毁掉账本以及查账的人。如果该案件被定性为意外，那么再也不会有人问他要账本了。6月25日下午，殷开华请假回家。晚上，殷开华来到了乡政府大楼附近，到了凌晨3点多，确定所有人都在沉睡，殷开华就用树枝从窗户的缝隙中勾出炸药的引线，接上他事先准备好的雷管和导火索，点燃导火索之后，骑着摩托车离开了现场。案件真相大白之后，所有人都非常惊讶，因为当地很多村民都养蚕桑，跟殷开华有过不少接触，虽然知道他肯定贪污了钱，却不知道他贪污了这么多，更无法想象这个看起来老实巴交的人竟然是个恶魔。乡政府领导只不过是正常工作，殷开华竟然制造了大爆炸，为了毁掉账本，完全不顾13个人的生命安危。村民们都纷纷觉得后怕，毕竟很多人都向殷开华索要过账目，好在殷开华并没有对村民们下毒手。2011年11月19日，当地法院以爆炸罪判处殷开华死刑，妻子李学美犯包庇罪被判处有期徒刑3年。殷开华死有余辜，只可惜那6名被炸死的干部连一具完整的尸体都没有，重伤的7名干部虽然保住了性命，却也落下了终身残疾。这13名干部平均年龄不到35岁，如果没有这次谋杀，他们将会带领罗沟乡过上更好的生活。